大家好，这次来介绍一个 ArtGate 这个纯粹线上虚拟实境的画廊。这个纯粹线上虚拟实境的画廊，它是不需要实体画廊的，但是它模拟真实的实体画廊所设计建制的一个网际网络上面的可以展示、可以互动交流的画廊。而且呢，我使用Oculus Quest 2的 VR 虚拟实境头盔，所以这是一个沉浸式的感觉。我们看到了这个周边的场景，它就像是一个真实的空间一般的。首先进到这个 ArtGate 里面呢，它会出现一个这样子的欢迎界面，它做一点简单的介绍说明。右边这个是告诉我们怎么去做基本的控制，这是右边的控制器，当然是手上握着的。上面这一个摇杆，下面有两个控制键，再加上一个 menu 设定键。这是左手的控制器，功能有点不太一样，这是可以改变设定的。那这一个 VR Gate 里面呢，它的设定刚开始需要我们去设定一个 nickname 也就是匿名。你可以先登录，登录之后它可以产生比较多的，比如说交流互动的功能。但是我们暂时先不要去做 nickname 设定我们现在先用一个旁观者的、纯参观的角度来操作，使用 get started。好，我们现在看到了这个画面呢，就是它的这个画廊的大厅。这个画廊的大厅旁边有许多的这个方形的白色，其实它都是一个门，都是另外一个主题画廊的门。你可以看得到这些通通都是有主题的展览。那依我参观之后的感受呢，它的建制还不是非常的完整，但是已经初具规模。所以我们可以做一个很好的 VR 虚拟实境画廊的参考。等一下我们会进去参观。首先呢，我们现在先来介绍一下，在这个环境里面是如何去参观，也是基本的这个移动方式怎么样去进行。首先我们看到这个画面，这是我在推我右手遥控器，左右手遥控器都可以推。这是我在推右手遥控器，这是我在推左手遥控器。推动的时候呢，它就会出现这样子一个记号，有一个弧线，这代表说我们等一下要移动到那个位置。譬如说，我现在遥控器放开，我就移动过来了。这种是属于定点式的移动。定点式的移动呢，比较适合初学、刚开始接触 VR 设备的人，因为这一种定点式的移动，它是完整的画面快速切换，我们的身体视觉呢不会产生误判、误差的感觉。那一般人会刚开始接触容易头晕，头晕就是因为我们眼睛所看跟我们身体大脑惯性的判断跟真实世界活动惯性的判断，这产生冲突，它落差大，产生冲突的时候，我们就容易头晕了。但是这种头晕现象呢，它有点像是在搭船，有人容易晕船，有的人不太会晕船。那容易晕船的人多搭几次，慢慢的也稍微会适应变得不太容易晕，这是一样的道理。所以我们刚开始设定都是这样，但是这样子呢比较不自然比较会看起来觉得好像这样子移动呢，不太符合我们日常生活当中行走移动的经验，所以它是可以设定改变的啊。现在我们来设定改变一下。我现在叫出一个这个控制界面来，VRGate 的控制界面。现在呢，我来叫出 VRGate 的控制。现在我来叫出 VRGate 的控制界面来。这个控制界面里面，
它会出现一些不同项目的设定，像这个左边这个是 exhibition， 是现在它现有的展览有这些。有这些展览，它这些画面、这些图示就是可以点选的，就是这一些不同的展间，你看到的这些不同展间他们的目前的展览。这个 social 呢，你要可以去在里面进行社交，也就是说你可能可以碰到同时来参观的这一些其他的登入这个线上画廊的不同的人，那你可以在里面跟他交流，那这个就必须你要先登入，要能够设定这个是 private 私人参观，就是说我们先不要去参加公开的活动，先把它当作一个自己纯自己参观的一个设定。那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这个Settings 是指的是说它的这个画面当中出现了几个选项，运动的方式，移动的速度，还有音乐。那我们主要是要先调整这个，它这前面有一个 Teleport， 就是我们刚才的那一种定点式的移动，现在呢我把它改成 Local Motion，改成是这一种连续式的，在现址原地自然的连续式的移动方式，就接近于我们走路活动的感觉。那这个是调整你的移动速度，但是我觉得它的设定可能还不是准备的非常好，目前的操控状况感觉呢好像变化差异不大。但是这个音乐是可以调整的，比如说我现在调整到大声，你可以听到现在音乐声变比较大。它这是背景音乐啊，你可以在有背景音乐的状况之下来参观画廊。那我们也可以设定全部零就关掉。那我觉得保持有一点音乐是不错的，这样子除了我们的眼睛视觉看到的环境之外，另外它有一个背景音乐，让我们也有一种我们真的存在这个环境当中的感觉，有一点背景音乐是不错的。那 support 呢，它目前并没有做非常好的连接，但是它只有把他们公司的网址列在这上面，但是在虚拟实境这个环境当中它既然设计成还不能点选所以有点可惜，但是我们可以把这个资讯把它拍照或者是抄录下来，当我们重新在电脑上面去输入它，我们就可以去得到这些公司相关的资讯。我相信这个未来它会改善的，因为这不是一个在虚拟实境当中很好的资讯连接方式。那这是 quit，你如果按了，他就问你是不是要退出了，是不是要离开画廊了。我们现在呢是暂时不要，所以我们把它按个 No。好了，接下来呢，我们回到画廊。接下来我们回到画廊的设定当中呢，按掉这个 Close Menu， 按掉它，也就是把这个画面给按掉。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刚才的移动方式已经改了。我现在推动我的摇杆，我就变成是这种连续式的移动，它是前后左右随便我们移动。那要怎么样转动方向呢？除了我们自己的头部可以转动之外，可以靠右手的摇杆去调整方向。好，现在我们调整完了之后，你可以做几个参观，像这边有一个主题的参观。那我们先进去这个画廊，进去这个厅，这是一个 Art Gate 画廊的展厅。进去展厅的时候呢，
会碰到它有一个简单的说明，同时就出现了它在下载资讯，也就是这个画廊的资讯，这个展厅的资讯，也就是在下载这个展厅的资讯。我们到了这个展厅里面之后，你可以看到这里面有许多的作品。这一个展厅看起来呢，像是在展摄影作品。这个摄影作品呢，是可以放上我们自己的作品的。这旁边呢有这个作品标示牌，跟真实的展览是一样的，但是它的作品标示牌似乎不能够重新设计，也许它是固定的格式。目前来看呢，就是一个初步已经建制起来，但是功能不太细腻的一个专案。你可以看得到像这些画面呈现出一种3D 模拟的这种视觉感，立体的视觉感，但是这个画面的资讯本身，这个图像本身是在真实世界，不管你是拍照还是绘画，最后都以影像照片数位照片影像的方式输入，然后它可以帮我们呈现出来在这个虚拟的展间当中。所以这是一个可行的，一个很接近画廊实体展出的一种方案。这边会有一个画廊的解说，你可以在这边简介你这个展览的主题，或简介这个艺术家。这跟一个真实的展出是一样的。好，那我们如果你看完了，可以离另外一个展厅去看一看。你可以看它取资讯，也就是说我们刚进来的时候会稍微停顿一下，有一个简短的说明，但是通常你看完简短说明之后呢，这个资讯呢也就读得差不多了。它的资讯下载过来之后呢，我们就这个另外一个展厅的就出现了。你可以看得到说这一些画作它是在这个画廊当中是可以触摸，但是你摸不到东西了，只是视觉上你有触摸到。这个展览这是什么呢？这在展什么呢？这是它的主题说明尺寸。这是它的材质说明，这跟真实的展览是一样的。真实的展览他们也是用这样的方式标示的。那我们可以在这里面走动。移动的方式除了摇杆之外，我们其实在戴着 VR 虚拟实境头盔的时候，我使用的是那个 Oculus Quest 2 一体机，也就是不需要再去接电脑，只要戴在我们头部眼睛前方戴好，那我们可以在自己的实际的环境当中行走，那你同样会有一种我们正在这个环境当中闲逛，正在这个地方走动的感觉。当然我们的实际可以行走的画面它范围是有限的，因为我们真实的空间呢未必是跟它的这个空间一样啊，应该基本上通常在自己的工作室在自己的家里都不会有这么大或这么刚刚好尺寸的环境，所以我们只能在自己实际上可行的小范围当中移动。那主要呢还是要靠我们的那个摇杆控制器，但是你移动到差不多的范围之后呢，这个控制器由于它移动速度快啊，很容易过或者是不及，所以在很接近距离的时候，你要稍微仔细端倪你这个作品的话，那就可以靠自己实际可以运动活动的范围自己去走动啊，前后左右啊，上下的移动。这个画质如果是在电脑或在手机上面看的应该还是不错的，可是如果是在虚拟实境当中，这样子的画质看起来
就稍微有点粗糙。我相信这个未来是会改进的，但是它已经初具规模，你可以看到这个展示资讯的作品，即使在 VR 头盔里面呢，画质比较粗糙一点的光状况都还是可以看得清楚。那你要拍出一个非常高实际解像度的实体展场，跟它这一种用纯粹数位的 3D 建模的方式去建造出来的纯粹虚拟的展场相比，他们是不一样的。那这是一个纯 3D 建设出来的纯粹数据化的一个虚拟展场。那参与这样子一个纯粹虚拟展场的展览呢，或者是建制这样一个虚拟实境的展览，它本身是不需要实体空间的，它只需要在网络上面啊，电脑上面去做建设就可以了。要出去离开的时候呢，就离开了，直接出又回到大厅。好，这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这个虚拟实境展场 VRGate。